你就是王伯介绍你的吗？是的，我叫建伟，今年21岁。听说你坐过监的是吗？是的。做咩坐监的？妈，真抱歉，你所拨的号码不存在。请问现在是什么 service？Thank you。林仔，你找谁啊？哦，王博你好，你还记得我吗？我是建伟。哦，阿梅的儿子啊，你不是？是的，我最近刚出来。啊、哦，回来就好，回来就好。我想问，我妈去了哪里？你等我一下。来来来，拿着，你妈给你的。这么点钥匙的，我妈呢？你妈她嫁人了，3个月前搬走了。搬走了？她搬去哪里？不管怎样，回来就好。哦，记得好好做人呢。谢谢王因为头车，坐了2年。你同我听住，我问你以前做过啲咩事。如果你想喺度做嘅话，你最好听我嘅。我叫你 K 就 K， 错就错，清唔清楚啊？清楚。老板，可以先跟你要1个月的薪水吗？你又攞去赌啊？拜托老板，就一次啊！嗱，一刀八扣，爱唔爱？要。但你可做一摆咗冇？冇第摆咗啊？知道了，知道了。Thank you 啊，老板。他怎么看？我赌钱讲都不比你做过老厉害啊！哎，你在走啊？哎，建伟，是我，你还记得我吗？你是雪莉吗？我爸说你在这里耶，怎么回来也不跟我讲。你不是什么好事。总而言之，你不跟我讲就是你不对。随便呢，叫你要什么呢？有一双袜子吧。我的。这个 OK 吗？OK 啊。这样你要什么吗？你就帮我试穿下这个吧。这个是男子的鞋，我知道啊，你就帮我试穿一下。好吧。怎么样？我
错啊，很适合你。50块是吗？对啊。那50块。嗯，谢谢。哎，等一下，你的鞋，送你的。做咩唔记咗把扣嘅？不知道啊。我先我出去嗰阵时唔系你顾嘅咩？叫我去厕所的时候，建伟也有顾啊。建伟，建伟，过嚟。哦。没事，老板。做咩唔见咗你嘅？我不知道。切，你连车都偷过，难道你连100块都唔敢偷咩？啊，你一定唔会偷嘅，问一定出喺你嗰度。我 ，OK， 冇中啊，冷静解释，我唔再同你追究。不过你听唔使你翻工啊。老董，我真的没有哎！我做咩相信你？你连车都敢偷，你做咩唔敢？那是以前，系啦，以前你最偷嘢嘛，所以你而家都系咯，死性不改，所以你阿妈都唔爱你咯。啱冇？我只有建伟。21岁，我知错了，雪莉，是你在这里吗？我在这里工作啊，要抽奖吗？我们的奖品很丰富哦。是哪一块饼干？这样也可以抽吗？可以啊，只要你光顾我们的店，就有资格啦。对。况且抽奖这种东西，你要抽就有机会赢喽，不抽就没有喽。吃虾啦。太多了，过来。恭喜得到面包一条。请问这里有请人吗？